嗨，小黑黑，福胖达，嗨，嘿嘿，嗨，我坐下来陪你玩。嗨，你好，你会凶我吗？你好可爱哦。没有。你有摸它？还没有。只是为什么我会靠近在咳嗽？你好黑哦。嗨，很可爱。嗨。啊，太小只上不去。那么可怜。你好可爱哦。你怎么那么小只啊？还有这个，这我昨天小黑叫我看这个。哎，嗨，你叫做福胖达，你知道吗？福胖达，哇，你用跳的好可爱哦。我不知道，姐姐是打福胖达，福胖，所以你很胖，小胖胖达。不会啊，他感觉他很亲人。真的吗？嘿，哎，不会，他在闻我的手。你这样讲，害我不敢靠近他了啦。你不可以咬我，不行咬我哟。哦，它的味道跟马吉实在有的比较。啾啾，你不能咬这个啦，不能咬那个啦。过来过来，你应该来这里面，看这里面。哦，也是有。来这边吗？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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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来来来来来呀！嘿，这里面有什么小点心可以给他吃？不行啊，瓜子不能吃太多。可爱达，以前叫可爱吉，现在是可爱达。胖达，真的好黑哦。嗨，黑的真可爱。但看不到它背上的一条线线。我想靠近你，可是我靠近你，我有咳嗽。这个味道实在是太刺激了，这味道。哎呦呦，你不会咬我哦。我也蛮怕你咬我的。你好小只哦，你怎么那么小只啊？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抓抓抓抓抓，抓抓，抓抓。嗨，你好。哎呦，你不要自己这么抓痒，然后在那翻跟斗。新来的小家伙，嘿，可爱哦。神速也跑很快。你这边上得来吗？这里？哇，你可以耶。然后你比我们家玛吉厉害，因为我们家的玛吉当小天使去了。我们家玛吉应该有2岁。它的小主人为不让这个窝空着，现在又来一只新的。哦，地震 ！Oh my god！这时候地震，我还能拍吗？你会怕吗，福胖达？哦，好，我有点害怕。
说不定等下还有余震。录影的时候还碰到地震，有点刺激。你好可爱哟！很可爱。哎呦，真可爱。嘿嘿嘿。虎胖达，小胖达，小胖达。然后我下次再带好吃的小点心给你，好吗？好吗？我们家还有3只大胖胖。好了，拜拜喽！我也要回家了，很可爱。来看看我们的新成员。你不要乱咬哦你。拜拜。拜拜。很可爱。拜拜。要回家了吗？拜拜。你送我扁扁哦，认识第1天你要送我扁扁，那么好。好啦，你铺床，拜拜，真棒。